香港特斯拉车友看过来，我是珠海一哥，专注汽车维修29年的老兵，尤其精通特斯拉。今天这台跑了10几万公里的港牌 Model 3，车主反映呢，一过检时带，车头电机部位就严重的异响。经我们的专业诊断，问题锁定在前电机胶套老化损坏了。解决方案很明确，只要更换了前电机的胶套就可以了。说起来简单呢，做起来可是一个大工程。电机作为电车的心脏，生产在最核心的部位，必须拆解几乎整个车头才能触及。接着呢，我们要拆卸固定的螺丝，完整的抬下来整个前电机，才能更换那几个小小的故障胶套。整个过程耗时1整天，相当考验技术和耐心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难题最终完美解决。关键来了，如此深度的拆解维修，我们仅收起了车主3000多元，不到4000。你没有听错，同样的维修，如果在香港呢，仅工时费少说也要5、6千了，还有材料费呢，没有18000还真下不来。各位香港特斯拉车主，若你的爱车遇到任何疑难杂症，欢迎随时来珠海找一哥。港珠澳大桥过关仅需要15分钟就可以直达我店，享受同等专业的维修品质，节省了实实在在的真金白银，方便省钱更放心。港澳特斯拉维修找一哥。